Hello，又来到我们学习的时候了。对上一堂课，我们是讲如何进账目，就是在那个 transaction 那边，对不对？那么今天我们继续那一个 transaction 那边，因为还没有讲完的，它还里面还有很多那些它的 function 呐。OK，来，我们去这边 transaction file maintenance。OK，那我在这边第一个我要讲的是什么呢？课题呢，教你们的就是如何更改。我已经进入了的那个，就是我已经是进了的账目，就是我们讲的英文叫做 edit。OK，在这个 UBS 的 edit 呢，有两个方法。OK，首先第一个呢，我要教你们是比较传统的，就是一般不要说这个 UBS，可能其他软件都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原地改 edit，就是原地改的改，就是更改啦，好不好？OK，好比如说现在我要改这个 wrong text，可能里面有字幕错了，它怎么样更改呢？你只要选择这一个，OK，然后你就按。edit，它就可以改了。OK，它可以改的范围到就是从 period、日期、account number、reference number、description、debit and credit 这些范围里面，它都可以改的。但是你必须要注意，就是你改的那些东西，如果有影响到你的，就是另一个 transaction，就是因为我们平常进账是有 debit and credit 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比如说你这个你改，你把去改去二，就是说二月来讲。那么这个 transaction 你也必须改去二页咯，明白吗？你不要一个一页一个二页啊，跟你讲那个，到时候你的 account 是会有点混乱的，跟你讲。所以说你要记得，你改那些你改来些的时候，你要看有没有影响到你的左右对碰啊。我们讲的，因为做 account 就是左右对碰的嘛，明白吗？OK，那么我可以就是这边的 enter 你要改什么，或是你进错账目。就是 account number，你可以改它系另一个人啊，字体遗漏了，我要把它补回去。reference number 等等那个数字错了，OK。当你改完了之后呢，你就必须按 save，OK。在你 save 之前呢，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给大家知道，就是你会发觉到只有 period 开始到 amount 可以改，唯独 batch number 如果你错了是没有的改的，明白吗？所以 batch 的时候是你进的时候要很小心。其实呢，也不会说很难，因为你看这个 batch title，它已经是有了给你那个题目的。如果你是很小心、很留意的去看呢，这个犯错的毛病呢，我觉得是很小了，只是看你个人了，好不好？OK，so batch number 错了是没有的改的。如果你想知道如何解决呢，待会我会你们看完它你就知道了，不要急，好不好？OK，so edit 来讲呢，你就可以做完这些，就是说可以改完这些。到改完了之后，记得一定要按 save，好不好？OK，按 save。OK，那么第二个 edit 是在哪里呢？我刚才讲的总共有两个 edit，对不对？OK，第二个 edit 呢，就是这个 v edit。OK，v edit 这个就不用选你要哪一个，你就是直接按 v edit。OK，你直接可以在这边改。OK，你可以改日期、account number、reference number、description，它的还有那个 amount，你可以直接在这边改。好像比如说我要3600，OK，它直接是可以改。最主要就是说你改完了之后，你一定要按 save，好不好？OK，我再改回去先啊。OK，你最主要改完了之后，你要按 save，这样子它就可以保存你最新的那个状况。OK，so 关于 edit 的。课程课题呢已经是讲完了，那么，我们接下来的呢，我们会继续讲的就是如何 insert，OK，下个课题呢，我们会讲的是如何 insert，insert 的意思就是讲我在这边我要加，OK，我要加就是 transaction 遗漏了，可能遗漏了一条啊，还是等等 how to，我们讲的英文就是 how to insert，OK，那么留意。下一回我们见，拜拜。